万华有一家蚵仔煎，饱满的蚵仔淋上特制酱汁，满嘴鲜味。铁板蛋炒饭炒到了香松刷脆，树林夜市的爆红牛排，炙烧起司沙朗牛铺上满满的起司，肉嫩咸香，还会砍锡。铁板面跟自助霸让你吃到饱。台北的创意素茶点 XO 酱天香臭豆腐香浓诱人，金黄流沙包一口咬下还会爆浆，请锁定本周日晚间8点非凡大探索。